一位金发美少女正在高楼大厦之间借助铁链快速飞行，突然一只瞄准镜出现，将她牢牢锁定。就在美女杀手将扣动扳机之时，金发美少女突然消失不见，随即一条铁链刺向她的脖颈。解决完狙击手的朱哥打算乘坐地铁去与队友会合，但他殊不知，从他踏入地铁站的那一刻就已经被人盯上了。正在地下通道行走的朱哥突然察觉到了异样，停止了前进。突然，脚边的水流向朱哥席卷而来，朱哥铁链一拉，挣脱而去。他马上就意识到这是玩家所持有的超能力，他必须尽快找到施法者。但席卷而来的水流让他明白，这里的地形完全限制住了他，在这里他能发挥出来的实力还不及地面上的1/10。他必须尽快逃离这里。但在出口处出现了之前躲在暗处的那个小萝莉。看到小萝莉，朱哥没有丝毫犹豫，就向他发起了攻击。突然一道水幕升起，看到这儿，朱哥还不以为然。就在3道铁索将要突破防御之际，水幕突然凝结成冰，铁索被卡在里面，动弹不得。面对近在咫尺的铁索，小萝莉甚至没有后退一步。朱哥明白今天是不能善了了，再次扔出铁索，蒜头一样的铁索疯狂破坏着冰层。但就在即将破冰而出之际，随之而来的水流欲将其冰封住。面对如此局势，朱哥立刻将武器抛弃，拔腿就跑。现在的他，不要说将小萝莉击杀了，他现在自身都难保。来到入口一看，竟然已经被冰层完全锁住了，随之而来的汹涌的水流将他完全